同学会上，王子豪问黄文仁，王子豪问文仁为什么要选择退学呢？黄文仁说，时间就是金钱呀，我只要找份好工作，1年赚的钱足够让我回大学补修4年的学费了。这个数学你会算吗？精力、学历都兼顾了。某一天，在 TMD 公司1号餐厅，梁一章坐在林书画对面。梁一章问林书画，你买保险了吗？林书画说，还没有，我在考虑受益人要填谁，不像你们男生都是填父母的，我们女生考虑的不一样。梁一章说，怎么不一样？受益人也填我父母就好了，咱们同生共死吧。林书画用汤匙敲了梁一章的头，说，填你的头啦。梁一章一手摸着头，一手抓着林书画拿着汤匙的手，开心地说，受益人填我的头，这就对了。林书画笑着说，手不放开怎么写？某天在尤部长的办公室里，尤部长和王子豪坐在沙发上说话。尤部长说，我要兑现你的承诺了，等你有了基础后要派你到外地工作了。王子豪说，谢谢部长抬爱，我必定会全力以赴的。尤部长说，和你老爸一样油腔滑调的。王子豪说，不会太远吧，我还想向部长多多学习些时候的。尤部长说，怕冷吗？日本好不好？王子豪说，不怕，还是部长了解我，都帮我考虑周到了，谢谢部长。尤部长说，10月1日出发，你把今年的年假休完再出发吧。王子豪离开部长办公室，对着伸头出来探望的梁一章及赖淑芬比了一个爱心手势。某天夜里，创办人和夫人一边看电视一边吃葡萄。总工程师来看阿公，跟阿公提起一件事。总工程师说，阿公，今年生日一定要办的，100岁生日真的很重要。创办人说，汤姆的，我每年存1岁，我才28岁，你们老是在算我几岁，真是汤姆的，谁教出来的呀？总工程师说，是阿爸教的，阿爸说阿公最爱热闹了。汤姆夫人说，就办吧，好几年没办了，死了都没人知道。创办人说，有道理，就当我死了，一起办吧，生日告别式。汤姆的，我太聪明了。这天王子豪要登机去日本出差的日子，父亲开车和母亲及熊维尼一起送到了空中巴士转运站。父亲说，快快乐乐出门，平平安安回家，一定要和公司的同事及长官保持联络。母亲抱住了王子豪，眼中含着泪水，什么话也说不出口，一直摸着王子豪的头发。母亲抱完王子豪后，熊维尼也过去紧紧地抱住了王子豪，在王子豪的脸颊上亲了一下。3个人站在一起，依依不舍地看着王子豪进转运站。母亲勾住了父亲的手，熊维尼则勾住了母亲的手，3人紧紧依偎在一起，目送着王子豪进了转运站。某天，熊维尼把人文系新生集合在大学池凉亭前，要每个同学上台来自我介绍。其中一位同学说，我叫徐军祥，有2年工作经验。我回到学校，是因为这2年，我赚够了4年的学费。我的目标是，大学毕业后的薪水是上大学前的2倍。熊维尼要大家拍手，又叫了下一位同学周立文上来。周立文说，大家好，我叫周立文，学校前面商店街的韩式烧烤是我家开的，伊拉虾伊麻蟹，要常来哟。熊维尼微笑地看着他可爱的样子，同学也都看傻了。某天在 TMD 6楼软体部的会客室，有2个人对着笔记本电脑荧幕在谈论着择偶软体。刘玉佳说，这套软体输入的资料越详细，分析的就越准确。王穗怡说，那你帮我输入吧，要输入什么资料？刘玉佳说，好的，一样一样来，姓名、生日。王穗怡说，王穗怡生日2月20日。刘玉佳看着荧幕，王穗怡则是注视着刘玉佳，一问一答，问了几十个问题，一直问到喜欢的内衣颜色时，王穗怡犹豫不答。刘玉佳抬头看见王穗怡的脸都红到耳根上了。
某天晚上，熊维尼回到教职员宿舍，泡在浴桶内洗澡，手中玩着黄色小鸭。在热水烟雾中，看到黄色小鸭黑黑的眼睛变成了王子豪的眼睛，还在眨着眼睛。熊维尼一气之下，从浴桶站起身来，将小鸭放在浴室镜台上，双手叉腰，正对着黄色小鸭说：哼，要看就让你看个够，待会再将你放在冰箱里，让你冷静一下。在日本冲绳南方的平和之塔旁边，王子豪看了看四周的景物，拉着熊维尼的手来到了红色凉亭旁边。王子豪说：维尼，是这里吧？你是在这里拍的相片是吗？熊维尼说：我们在这里拍合照吧。拍完后，王子豪和熊维尼双手握着说：我在日本待满3年，会被调回中部办公室软体开发部，不用常驻了。回去之后，你嫁给我好吗？我会永远爱惜你的。熊维尼深情看着王子豪的眼睛，点点头说：好的，你到哪里我就跟到哪里。王子豪深情地亲吻着熊维尼的双唇，两人并肩望着天边夕阳，橙黄色的光芒点缀着2只海鸥飞过，像极了那只浴室里的黄色小鸭。黄色小鸭全文完。听到这里的观众，请记得按赞加订阅哟。